Hello， 大家好，我是议员。今天收到版本更新公告来了，3月26日更新，今天18号。但是这个是国服的邮件，现在这个时间点我暂时还没有看到国际服那边发布公告。国际服的话时间可能会稍微早一点了，因为我们国际服这边推出新阵型的时间其实是比起国服还要早2天了。然后更新的时间预计是停服2个小时。那其实它这个活动跟我们现在这个活动有一点冲突，就是刚好我们现在这个登峰召集的活动完成了之后，7000宝石活动完成之后，接着又要完成现在这个公告里面的活动，又要我们去花钱花宝石。官方这个月的营收应该还蛮高的。那天宫藏宝可能有一些玩家忘记是什么东西了，就是之前有一个活动呢，我们就是可以开到这些箱子。那当你去开这个箱子以后，可以拿到一些东西一些奖励，就是让你的联盟盟友去拿奖励。这个是第一个。第二个就是将行特惠，这个是拿图纸的，就是你需要拿那个锤子去敲，然后接下来的其他东西会慢慢折扣，这个也是之前出现过。争分夺秒就是打野蛮人，怒海争锋就是海战活动啦，这些全部都是一些旧的活动，这边就不再重复。再来就是新的阵型，部队造成技能伤害提升12%，这个在之前就已经强调过了。玩家可以在游历委托自选阵型宝箱随机军器宝箱中获得血行阵2的对应军器。那他这边没有讲有分成旧的自选阵型宝箱还是新的阵型宝箱，所以预计你们现在手头上的阵型宝箱都是可以开出这个血行阵 2.0 的，还会增加血行阵2的专属铭文。在军器商店里面也会在版本更新之后的征服赛季失落之地文明商店加入古籍类别的专属铭文。那当这个新阵型上线的时候，会有一些活动跟着推出。首先就是转换石的活动，活动期间完成任务就可以领取转换石和保底转换石，帮助玩家进行军器提升。那它这个领取转换石我觉得应该是免费的，但是他这里说有保底，我想到有2种可能性。一就是这个转换石的活动是需要像转盘活动这样子，需要丢宝石下去然后拿到这些转换石，如果你转换石转的次数比较多就可以拿到保底的转换石。另外一个可能真的是你自己去完成任务之后拿到转换石，如果你完成的任务越多就可以拿到保底，但是我觉得不可能这么良心，或者他可能给你的保底转换石的数量其实并没有很多，也有这个可能。另外一个就是心愿单这个在之前就已经强调过很多次，就是你们可以把原本血行阵的进度移过去血行阵 2.0， 但是这里只有强调血行阵而已，如果你之前是什么拱形阵偃月阵、三线阵那些都是不能转换的。还有全新统帅皮肤，这个在之前也是跟大家讲过，玩家可以通过浮光愿影活动拿到。这个浮光愿影活动呢，就是之前我们拿城市皮肤外观的那个活动，就是需要消耗银彩贝的，获得全新统帅皮肤外观。这个就是之前给大家看过的那个外观首先是贞德的，接下来就是西皮的外观，这2个皮肤都会在这个浮光愿影活动里面出现。那在之前就已经有跟大家介绍过这个活动究竟是怎么样的，反正你是肯定要花钱才可以去完成这个活动，所以你没有花钱的玩家你是不需要去考虑这2个统帅新的外观了。当然它这个不是只有皮肤外观而已，还有包括其他一系列的东西，比方说行军特效、连战播报还有战报分享等等，这些外观都可以套用。因为这些外观是全部都没有属性加成的，所以不影响我们的战场。另外一个就是联盟的装扮，这个在之前也是有介绍过了，它的要塞旗帜是怎样设计，但是我觉得没有什么太大的差别啦。然后获得的方法就是联盟成员可以通过捐献银彩贝，银彩贝就是刚刚有讲到那个浮光愿影里面，如果你要拿到统帅的外观就应该要消耗的那个贝，为联盟提升指定联盟装扮系列进度。然后你解锁了这些东西之后，就包括联盟要塞主题、联盟要塞特效、联盟旗帜主题、联盟领土主题，这4种装扮都是永久性使用权的。在你们解锁之后，盟主跟官员都可以套用这些装扮，当然这些装扮也是不会有额外的属性加成的，当然这个也是要到版本更新之后才有啦。全新装备相关活动即将上线，装备专属天赋重置活动，这个也是
是在之前提到过的，就是玩家可以消耗宝石重置一件专属传说装备的天赋，并且重新选择天赋。就像你之前是用步兵的装备，但是选择了领袖的天赋，那你现在可以选择其他的天赋。另外一个是装备分解之后可以拿到100%的材料。最主要就是现在我们还不知道他这里所说的宝石消耗究竟是多少。那假设说他这边宝石的消耗是已经足够让你去买一件分解只是返还50%材料的那个装备的材料费用的话，那我觉得没有什么太大的必要。不过装备这边的活动呢，要等到4月才上线呢，这个我们之后再讨论也不迟。另外一个失落之地相关优化，他们又改了移民机制。首先就是同赛季移民新开的王国将调整为在 KVK 1结束之后暂不支持开启同赛季移民，这个功能将会选择部分的新王国进行先锋体验，可能他们是想要看玩家的反应怎么样吧，之后再考虑说到底要不要把这个给关闭掉。另外一个就是从 KVK 3进入第一次征服赛季的那些王国，原本同赛季移民限制是240天，但是现在变成150天了，就讲那个时间越来越短。或许还是有不少玩家去投诉有老玩家去欺负他们的事情了，但是相信他这个改动啊也是会造成一些比较旧的玩家的反感了。为什么又在改那个时间？我本来就发育不好，我想要回去玩都不能。另外一个就是跨赛季移民，正处于 KVK 2的王国有跨赛季限制，申请要移民到 KVK 2王国的玩家账号距离那个王国的天数从原本120天调整为80天，哇，这个差太多了，直接缩小了这么多。KVK 3呢也是一样，如果你是在征服赛季 KVK 4的玩家，你想要移民到 KVK 3，你的账号跟这个王国的天数不能差距超过120天，原本是180天呢，又在调整了。再来就是修改了失落之地个人征战成就，原本完成指定次数驻地统帅发的一些任务，替换成完成驻地任务累积获得指定数值的好感度，就是说它那个难度有一点提升了。因为之前你完成数量的话，你那个好感度就算它提升的不是很高，也没有什么太大的关系嘛。但是现在就变成它那个累积好感度，你就必须要先去提升你自己水晶科技里面的好感度，然后你再去做驻地统帅派发的一些任务，难度是有点变高了。但是如果你是正常有提升自己水晶科技的玩家，多数都是可以完成的。但是如果你是使用一些小号的话，可能完成度就会减少。而且还有另外一点就是，如果它这个好感度数值要求很高的话，就变成说玩家不能选择一些开销比较低的任务，就比方说捐献一些资源啊，这些我们所需要消耗的成本都是非常低的，但是相对的我们拿到的好感度也会稍微比较少一点。相反的，如果你是一直去训练部队，你完成这个好感度的数值等级应该会更加快。所以我个人感觉它这个改动呢是有一点半强制性，要玩家去完成一些好感度比较高的任务。当然那个也是我们要看之后它这个指定的数值到底是多少才可以做出评价。暂时我的想法是这样子，就是更新版本之后新开启的失落之地才会生效。另外一个就是买卖资源的那个活动现在是常驻开放，就玩家可以一直不断的去卖自己的资源，然后换取宝石了，也是一样用银彩贝来购买资源，而且有要求必须要商战等级到达25等级之后才会开启。优化了部分失落之地中驻地任务，将不再出现在建筑建造中累积使用加速道具类型的任务。它这个改动呢，我想要知道的就是我们还没有完成25等级的研究院或者是水晶工厂之前会不会出现这个任务，还是说它是你提升到25等级之后它才不会再出现这些任务，我想要知道这一点。那对于刚进入失落之地就会马上提升这两个建筑物25等级的玩家应该没有什么影响，但是对于一些小玩家来讲还是会有影响的。他们有些是通过这个任务完成驻地任务，然后拿到一些宝石跟好感度。其他的就有包括活动与体验优化，优化埃及之战，新增了便携调整地图层级的功能，提升战场体验。这应该是分成上路、中路、下路之类的东西吧，这边没有讲的特别详细。另外一个优化讨伐行动的游戏体验，那如果你不知道什么是讨伐行动的话也是很正常的，因为这个只有在新王国新开启账号的玩家才会有的活动。这个活动是长这个样子的，就是它有很多个关卡，你必须要像打日落峡谷这样子，要放你的队伍进去，然后跟野蛮人对战，有一点像远征这样子，但是它是立体版的。反正如果你是老玩家的话，这个东西跟你没有什么关系啦。总而言之，它这边调整了就是关卡战斗的节奏、结算界面、宝石领取体验，玩家可以随时打
打开宝箱并且直接获得资源，还有增加排行榜一键碾压的功能。如果玩家的实力远超于关卡的要求的时候，可以快速通关。另外一个就是优化了奥林匹亚之巅活动技能条的显示位置，调整了战场中联盟旗帜的体验，已经失效的旗帜燃烧速度提高了。这个燃烧速度提升是为了要方便一些后勤的部队啊，因为他们 KVK 可能已经结束了，对方的旗帜也是给你弄断了，然后增加那个燃烧速度，给他们后面做工的人就不要花那么多时间去做了。另外一个就是优化箭塔，优化重置版下箭塔转向的逻辑，使得更换攻击目标的时候转动表现更加平滑。优化了直接点击荧幕时联盟建筑与部队的响应优先级，使建筑更容易被点击选中。大家就要自己小心一点了，因为如果更加容易点中的话，就讲你部队更加容易打到建筑物，就算你是不想要打建筑物的情况下，所以适当的去开启快捷战斗了，不要一直自己觉得自己很厉害，你可以自己去打到那个旗帜或者打到部队啊，等下你点错就好笑了。修复了联盟和军团标记，不是可能会阻挡点击操作的问题，这个也是大家会常遇到的问题啊，就是它那个标记打出来之后挡着你整个画面完全不能看，你还要求你的管理层把这个东西给移除掉。另外一个就是快捷战斗的可攻击目标选项中新增了集结部队与联盟建筑，那我们现在这边快捷战斗呢只能选择盟友队伍、建筑资源点还有野蛮人而已，所以它后期就会增加多一些。因为我有时候时常就是开了快捷战斗之后，我要拉我的队伍进去集结部队，进不到，因为我没有把那个给关掉。另外一个就是快捷战斗的可交互选项中增加了符文，新增在快捷战斗模式下长按可以直接使用激战行军的功能开关，它是直接增加在这个位置吗？因为之前是在设置那边开启，其实会比较麻烦一点而已。调整了同步快捷战斗设置至自由行军的开关位置，使调整更加便携。讲到这个东西我真的是有试过，我一直觉得说为什么这么奇怪，我的部队一直没有办法点到建筑物或者是做一些其他的东西，结果才发现到你要去战斗设置这边把那个开掉或者是关掉才会触发。因为之前我是把它给开着的，就变成说就算我是好像自由操控部队没有把这个快捷战斗开启的情况下，我还是会跟着快捷战斗的那个勾选，就比方说我勾选了这些东西我就可以打到，我没有勾选的话就打不到。但是我还以为发生什么事情啊，结果它那个开关在那边我都没有注意到，所以它适当性的把一些按钮或者是重要的按钮放在这边，我觉得是可以接受的啦，不然弄到玩家很混乱。最后其实它优化了城市主题幻化功能，现在城市主题的幻化不再受到稀有度和兵种限制了哦，就是我想要换什么就换什么吗？我可以拿传说皮肤的争议然后换成紫色皮肤吗？我觉得这样子是蛮好玩的。优化了邮件系统，新增取消收藏功能，优化了千层游戏体验，斥候军在野外的时候可以进行千层，千层的时候会使处于野外的斥候军立刻回到城市里面哦。可是你只是斥候军的话没有什么作用我们比较多的时候就是自己的部队在外面而不是斥候军。另外一个就是优化了斯巴达王和马加什的技能文本描述，就包括舍身取义还有科尔维纳图书馆。这里我们最好先看清楚他这边描述写了什么东西，不然等一下官方改一些有的没的跟之前差别很大，那就很好笑了。另外一个就是马加什，这个是他的技能描述，我们看之后改成怎样吧，现在暂时还不知道，因为他这里写只是改了描述而已，没有改变他的机制。再来就是重置版的部队表现中新增了玩家部队、野蛮人部队和首领阵亡后播放阵亡动画，这个其实在之前就改动了啊，但是只是部分王国而已，不是全部王国都有这个动画。另外一个就是优化了礼包商城部分界面，版本更新之后礼包商城支持横竖切换，未来将进行更加多的适配，就是你是手机的玩家就可以直着来看了。我不知道那个改跟不改有什么差别啦，反正我是觉得说我们已经看习惯了，如果你突然改一个方向去看的话其实没有什么差别。优化了战报分享与统帅分享展示效果，并且分享战报时会同时显示主副将，就比方说这样子一般我们分享战报的时候你就看到知道这个是秦始皇，但是你不知道它拿来搭配谁，对不对？所以它在更新之后就会看到副将也是在隔壁啦，这个只是显示的问题而已。那以上就是关于这一次的更新公告，那刚好我在影片要拍完之前就看到国际服这边也是出现了这个公告，更新的时间是在3月24日，比起国服还要早了2天，然后里面内容几乎是一样的，所以这边不再重复了。所以各位在看了这一次的更新公告之后有什么想法呢？当然如果
有一些遗漏或错误的地方，也可以在评论区帮我补充。我们下个影片再见。